前面有一个人在向我招手，问问他有什么事儿。你好，怎么啦？你去哪里啊？可不可以带我去街上？那个车是和你一起的吗？是的，他的车坏了。你朋友的车坏了，你不应该帮帮他吗？我也不会修车，我怎么帮啊？我会修车，我去看看吧。大叔你好，你的车哪里坏了？我的车好像变速箱坏了，一档挂不进。要不我给你检查一下吧，我是修车的。那你跟我看一下，我在这里搞了好久也搞不好。我先给你试一下，先踩离合器，挂一档，确实挂不进。大叔，你这个确实是变速箱坏了，我可以帮你修好，但是需要3天的时间。3天时间太久了，直接换一个总成会不会快一点？也可以，换总成的话，今天就可以换好。那你赶紧给我换一个嘛。小姑娘，你不走了吗？我不走了，我要修车，你再重新来一个车吧。你不走了，早点说啊！现在拆这颗大螺帽，把方向往左边打死，插入螺丝刀。变速箱已经买到了，等会儿小雕师傅会把它送过来。现在拆另外一边，有点紧啊。让我来试一下。这个螺丝确实有点紧。你有没有带水？我想喝水。我车里面有水。现在半轴还不能拔出来，因为拔出来会漏油，所以先要给它把齿轮油放掉。这个齿轮油好脏啊，里面有很多铁粉，这个油要把它拿回去放好。现在就可以把半轴拿出来了，轻松拆掉一根半轴，然后把最下面的一个犄角拆掉。现在开始拆上面。给我吧。谢谢。大叔看我一个人太累了，他也想帮帮我。然后把变速箱1圈螺丝拆掉。用这个工具把发动机吊起来，吊起来之后就可以拆变速箱支架了。最后一个犄角拆掉就可以抬变速箱了。把面包车开过来，因为我的面包车上面装了一个吊机。看一下位置行不行？还可以，刚刚好。把开关打开，把吊机放出来，把钩子放下来。这根绳子是套住变速箱的，把钩子升起来，轻轻松松变速箱就出来了。这还挺方便的。你们看，变速箱已经出来了。现在把变速箱拉出来，新的变速箱已经在路上了，马上就能到。测试一下档位，1档确实是挂不进，新的变速箱已经拿过来了。这个确实是新的。那肯定啦，装的时候还是用这根绳子把它吊上去。现在有2个人装起来快了很多。好，升，往上升，可以了，进去了。现在把变速箱1圈螺丝扭紧。面包车可以开走了。现在开始装半轴。现在给它加齿轮油。这个齿轮油要加满出来为止。好了。早上还是挺热的，现在越来越冷了。搞快点，要下雨了。马上就好了。还差最后一步安装电瓶。大叔，下雨了，你赶紧去试一下车。好的，我去试一下。哇，车上好香啊！大叔，可以了吗？可以了，现在每一个档位都好过了。那个钱能不能少一点？这个旧的变速箱就给你了。可以的，没问题。你不要按喇叭了，车子坏了，你过不去的。什么问题啊？一点都不能开了吗？我的发动机没机油了，我在等人给我送过来。我这里有机油，我先给你加一点。好了，可以发动了。
你这个发动机不行了呀！那怎么办？这么大声音我也不敢开呀。我就是修车的，你导航小安来修车，把车开到我的修理厂，我可以给你修好。那你要给我便宜点。没有问题。他真的来了。把车开到那个举升机上面去吧。到。好，打正。今天修的这个是柴油发动机，和汽油发动机最大的区别就是它不需要火花塞。在拆电瓶之前，我要先把窗户升起来，因为发动机掉下来之后需要把车推出去。这个电瓶比较重，然后把车顶起来，拆掉下护板，把防冻液放掉，然后再把车放下来拆水箱。轻松拆下一个水箱。现在开始拆排气管。你修车多久了？快3年了吧？那我这个车大修之后油耗会不会低一点啊？肯定会好很多，因为我们拆下来之后会把里面的积碳都清洗掉。但是喷油嘴里面的积碳，我们拆下来也没有办法清洗。那怎么办？喷油嘴有积碳的话会怎么样？如果积碳太多了，可能会造成喷油嘴堵住、喷油嘴泄漏、喷油不准、油耗增加、动力下降，严重的话排气管会冒黑烟。那这个要怎么清洗呢？现在有一种免拆的清洗方式，就是使用这款车米豆的燃油清洗剂。现在变速箱的1圈螺丝全部拆掉了，但是我不打算把它拆下来，所以我用一根钢管把它支撑住。现在把机油放掉就可以调发动机了。这个机油好黑啊，特别脏。现在开始调发动机。机盖有点碍事，把它拆掉。现在把钩子放下来，勾住发动机。变速箱是可以不用拆下来的，轻轻松松就把发动机调出来了。先给它把正时这一块拆掉，大皮带轮拆掉，这里面还藏了一颗螺丝。这个拿掉就可以看到正时了。现在转动曲轴，找到记号。记号找到了，过来看一下，曲轴的这个点对到里面这个点，凸轮轴这个洞对到里面那个洞。这个是油泵的，可以不用对。这个是机油泵。轻松拆掉一根皮带。现在把喷油嘴拿掉，它这个喷油嘴肯定很脏。确实很脏，上面都是积碳。先给它放这吧。我的天呐，这里面全是油泥，这么厚。继续拆吧。现在开始拆油底壳。这个是小的油底壳，这个滤网已经快堵死了。这个是大的油底壳，现在开始拆活塞。4个活塞已经拆出来了，现在发动机已经全部打开了。最主要的问题就是里面的积碳太多了，把这个机油滤网堵住了，所以发动机才会发出当当当的异响。现在只需要把发动机清洗干净，然后换上活塞4件套就可以解决问题。小兰，你把这个车门拆下来，拿到别的修理厂去修一下。不是说要换新的吗？你自己来看一下吧。这个配件购买1个月了，这个人一直都不发货，目前就只收到了1个车壳，还有2个保险杠，还有前后的2块玻璃。那个商家太过分了，你找他退钱吧。你再来看看我的，卖我车的那个人也在催我了，问我修好了没有。我也给他说了，配件还没有到。他也刷到了我的视频，不过还好他给我申请了延期，这样就不会赔违约金了。那你把那个车门拆下来，去别的修理厂修。
我让这个卖配件的退钱，我换别家买。这个车门比较严重，我今天就先修这个车门。小雕，你把车门扶住了，我们国产车的车门很重的。没有问题。好，出来了。放。江师傅和我一起去吧，小雕在家里面修车。老板，我这个车门你这里可以修吗？可以修的，你把它抬下来吧。好。都这么破了，还要修啊？这个修一下要多少钱啊？这个要700块钱，有点严重。老板，你是在做饭吗？没有，我在用土豆去油膜，刚在网上学的。土豆去油膜那都是好久以前的事情了，效果也不是很好。我帮你看看，你这个油膜挺严重的。我车里面刚好有一瓶油膜去除剂，是我用剩下的。你看，就这种，效果很好的。把它喷在玻璃上，然后用毛巾擦，多擦一会儿，把油膜擦干净。油膜是特别顽固的，雨刮器上面也擦一下，然后喷点水开雨刮器。你看现在没有油膜了，干净多了。这个效果确实可以，价格会不会很贵啊？肯定会比你这个土豆贵一点，不过好用，而且管得长久。你可以在我视频下方小黄车购买。好的，你把那个车门的内饰板拆掉，然后我让我的员工来给你做钣金。好的 ，OK。先放一个轮胎，然后把车门放在轮胎上面，把车门里面的东西都拆掉，因为等一会儿要用电焊，用电瓶把玻璃降下来一点，降下来之后才能拆升降机，然后把玻璃拿出来。先随便敲几下，然后把车门反一个面。现在把修复机和电焊机推出来。现在我们用这个修复机把它整形一下，然后再用这个气保焊给它焊一下。要先用砂轮机把表面的油漆打磨掉，然后焊上圆圆的垫片。你帮我踩一下，把凹进去的地方照出来。然后师傅用电焊把接头都焊接起，焊好之后用砂轮机打磨平整，摸起来还是有点坑坑洼洼的。现在修补最大的一块，焊好之后浇点水降降温，这样就补好了。这里还有一个洞，从白色车上面切一块下来，把它补上，这一块刚刚好。你好，那个除油膜的还有吗？我那个客户的车他也有油膜。在我那个车里，你自己去拿吧。好的。现在再用修复机给车门整体整容。帮住。已经全部做好了，这个钣金只能做成这个样子了。这些凹凸不平的地方只能刮腻子了。反正钣金不够，腻子来凑。我为他保留着那一份天真，完整也是这个比我深。像这样刮好之后，再用刷子给它打磨光滑，最后再喷上漆，也是完全不影响美观的。这个小货车是我前几天买的，还有几年就要报废了。最近天气越来越热，我发现这个空调有一点毛病，就是车子开起来的时候空调很凉快，车子停下来等红绿灯的时候就不凉快了。我们一起来检查一下是什么问题。小黄，你觉得是什么问题啊？可能是制冷剂不够了吧？有可能。把空调表接上看看是不是制冷剂不够了。制冷剂应该是够的，看压力倒是挺多的。然后发动汽车打开空调。刚开的时候是有冷风的，现在越来越热了。小兰，要不要给这个车加一瓶这个空调制冷还原剂啊？加进去试试吧。好。等一下，先不要加，这个压力不正常。你看这个压力好高啊，都已经400多了，这肯定是散热不好。你拿那个高压水枪在前面冲洗一下散热器。好的。冲水散热的时候，这个压力只有200多。现在空调凉快了，比之前凉快多了。先停一下。这水停了之后，空调又不凉快了，再好好检查一下。那这个空调制冷还原剂还要不要加呀？这个就先不用加了，我这个车是因为散热不好导致的制冷效果差。
所以加这个空调智能还原剂不一定有效果。粉丝们如果要购买的话，也需要注意一下，这个空调智能还原剂确实可以让汽车的空调变得像新车一样凉快，但是有几种情况下加了并不会有作用。第一种，你的空调一点冷风都没有，加它是没有用的。第二种，就像我这个车一样，散热有问题，加它也是没有用的。如果你的车是因为缺制冷剂，或者是有地方泄漏导致的不凉快，加它是有效果的。因为这个智能还原剂有填不漏气的功能，补充进去的液体也可以让空调系统更加的润滑。你给这个车检查一下散热器和风扇。我教一下粉丝们这个东西是怎么添加的。首先，我们汽车上加制冷剂的接口都是一样的，粗的这一根是低压管，细的这一根是高压管。我们加的话就从粗的这一根加进去。这个时候我们需要把空调打开 ，AC 打开，风扇开到最大，不开空调是加不进去的。现在我们就可以开始加了，直接把这个瓶子对准这个接口，用力按住。大概等个20秒钟，瓶子里面的空调制冷还原剂就被吸进去了，这样就算是完成了。小黄，问题找到了吗？找到了，你看这个位置，就是这个风扇坏了是吧？哦，这里烧了一个洞，应该是短路了，好紧，直接转不动。接上电瓶也不会转。现在给它把新的风扇装进去。这个风扇是从下面塞进去的，因为这个车有2个风扇，坏了一个，所以一开始也没有注意听。往上顶一下，往下压是吧？往上，还得往上，这个没放手里。风扇装好了，再来测试一下。哇，现在好凉快啊！大概等了10几分钟，空调还是好凉快。现在高压只有100多了，轻松修好一个自己的车，以后可以在车上睡觉了。像我这样涂抹一下，车子就变得像新的一样。没有用过的人就会觉得它很神奇，想买的粉丝又担心它是个假的。这个看上去就像水一样，会不会被太阳晒干，然后变回原来的样子？也有人说这个可能是机油，太阳晒不干，但是很容易沾灰，时间长了就会把车子弄得脏兮兮的。这个是1个星期前翻新的，摸上去很干燥，而且洗车也很难洗掉。那这个到底是什么东西？为什么可以翻新黑色的塑料，而且洗车也洗不掉？这个是我之前在老家翻新的，摸上去很干燥，洗车也洗不掉。其实这个东西就叫塑料镀金修复液，涂抹在塑料板上之后，它就会从液体变为一层薄薄的固体，大概等个几个小时，等它干了，摸起来就是干燥的。很多二手车上都在用。那为什么有一些人说这个东西涂抹上去之后管不了多久，10几天就不明显了？但是也有一部分人说这个东西涂抹上去之后可以管很久，大概3个月左右，还像新车一样。其实我自己也做过实验，像那种年限只有2、3年的新车，一个塑料板老化的不严重，涂抹上去之后区别不大，过个1、2个星期左右就会感觉像没涂一样。但是有一些老车塑料板比较旧，那种涂抹上去的话就能管很长时间，2个月左右颜色才会慢慢变淡。可能有人会说这么贵，才这么一小瓶，那我们来试试看，这么一小瓶能涂多大面积？现在海绵上是干燥的啊，1滴、2滴、3滴、4滴，我们来看一下这4滴能涂多少面积。像这样示范一下，大家心里面应该也有一个底了。没了，就差不多到这里了。刚才的4滴就差不多涂了这么大一个面积。如果你的塑料板不是很多的话，这一瓶可以用很长时间。有需要的粉丝可以在我视频下方购买，像轮胎、雨刮机浴板、发动机舱里面的盖子、车门内的脚踏板，这些都是可以用的。小兰，我不想干了。怎么了？我感觉我不适合修车，修车压力太大了。你是不是遇到什么问题了？就是那个车方向盘打死的时候，后面会发出很大的响声。该检查的我都检查了，实在不知道是哪里坏了。我都感觉我对不起你给我发的工资。好了，没事的，干我们这一行就是要活到老学到老。走，我们一起去试试车。这个车太奇怪了，前面打方向，后面响。把方向盘往左边打死。对，就是这个声音。现在把方向盘往右边打死，往左打，往右打，后面都有声音。是哪里坏了？你快告诉我。
我知道是什么问题了，先回修理厂吧。回修理厂你就知道了。你到车上去，我把车顶起来。踩油门。这样测试的话没有声音。现在用螺丝刀把手刹刹住，踩油门。现在声音出来了，响声就是从这里面发出来的。需要把车放低一点吗？不用，这才多高。去把工具拿过来拆传动轴。好，今天预计可以赚个大几百。把车再顶高一点。现在先拆传动轴。不行，传动轴在跟着转。现在只能爬到车上去，把手刹拉起来。现在不会跟着转了。终于把传动轴拆下来了。这个一共有4颗螺丝，上面有2颗螺丝比较难拆，把后桥拆掉的话会方便一点。小兰，你快点出来一下。怎么啦？我不是让你给我的车换雨刮器吗？你怎么没换呢？我换了的呀。换了怎么还刮不干净？你自己过来看一下。雨刮片我真的换了的。哦，确实是。你说的应该是这个吧？这种白乎乎的，这个就是油膜。车子玻璃每隔一段时间就会产生油膜，这个你不用担心。下次你的玻璃再出现这种情况，你就用这个玻璃油膜去除剂，直接把它喷在玻璃上，然后用毛巾来回的擦，把油膜擦干净为止。雨刮片上面也要擦，因为雨刮片上面也容易隐藏油膜。你看，现在没有油膜了，干净多了。真的变得好干净。你这个是哪里买的？我也想买一瓶。在我视频下方就可以购买，有需要的粉丝也可以去看看。我现在抓紧时间把它拆下来，看看到底是哪里坏了。还有2颗减震器的螺丝拆掉就可以放下来了。现在慢慢把它放低一点。现在要方便一点点了。拿个油盆接着，有可能会漏油。已经开始滴油了。终于拆下来了，现在我就把它打开看一下到底是哪里坏了。这是一个电磁离合器，现在打不开了。这个是可以以旧换新的，如果把它切掉的话，就不能以旧换新了。反正可以很肯定的就是它坏了，因为这也算得上是这一款福特车的通病。新的我已经买过来了，外观上看起来是一模一样的。现在我就把它装上去，然后就可以收钱了。忘记打胶了，还好没有装上去。都装好了，现在测试一下还有没有声音。让小雕师傅爬上去踩油门，踩油门，再踩油门。现在不响了，声音也没有了。小阿兰修车应该就是这里吧？嘿，你好，你们老板在哪里？在那个车下面。老板，我给你送玻璃来了。好的，我马上出来。这个玻璃怎么这么脏呀？该不会是拆下来的旧玻璃吧？我不知道，我是送货的，你把钱给我吧。价格倒是挺便宜的，帮我抬一下。型号是对的。没问题的话我就走了。好的，谢谢了，先帮我抬下来一下吧，就放这里吧。把这个上面擦干净，然后打玻璃胶。现在开始打玻璃胶。我打，我再打，开始装玻璃。先用胶带把它固定起来。现在玻璃已经装好了，但是玻璃胶需要一段时间才能彻底粘住。
所以刚换上去的玻璃最好不要急踩刹车，否则玻璃会飞出去的。小兰，这个玻璃这么脏，要洗吗？当然要洗啦，打点水洗一下。现在开始装雨刮电机，拧上螺丝，开始抹油，装上雨刮连接杆，开始上螺丝。现在开始装雨刮臂。小兰，这个车能开了吗？还没有试过，应该可以了吧？这个玻璃好像擦不干净啊。现在把玻璃水加进去试一下。把玻璃水加满。现在去喷水试一下。不行啊，这个玻璃还是脏兮兮的。你们看，这些白乎乎的都是油膜。可能还有很多人都不知道什么是油膜。比如说这辆车，玻璃外面看起来干干净净的，把雨刮器打开，看起来还是没有什么问题。但是如果往玻璃上喷点水，问题就出现了。这种白乎乎的就是油膜，越刮越模糊，非常烦人。特别是晚上有灯光照着的时候，就像这种情况。所以我经常给大家推荐这一款玻璃油膜去除剂，它是油膜的克星。使用的时候直接喷在玻璃上，然后用毛巾来回的擦，油膜重的地方用力多擦一会儿，直到擦干净为止。像雨刮片上面也需要擦，因为雨刮片上面也会有油膜。现在我再去喷水看一下油膜还在不在。哇塞，现在干净多了，一点油膜都没有了。但是右边没有擦，油膜还在。粉丝们也可以去我视频下方买一瓶这个玻璃油膜去除剂，这样一瓶可以用大半年或者1年。你骑慢一点，前面那个就是我的车。停在这里是不能开了吗？我先发动看一下。除了发动机抖动以外，加油门你也加不上来。好的，我知道了。我先检查一下，先把火花塞拆出来看一下点不点火。你们看，4个火花塞都点火，然后用这个表检查气缸压力。气缸压力都是正常的。现在再把喷油嘴拆掉检查一下。喷油嘴已经拆掉了，现在就可以测试了。1缸和3缸不喷油。问题找到了，很明显，第1个喷油嘴和第3个喷油嘴堵住了。那这个是什么原因造成的？这个一般都是汽油或者汽油滤芯太脏了。那你给我检查一下汽油滤芯吧，我从来没有换过。那你有没有加过油路清洗剂、燃油宝相关的产品？从来没有加过。去加油站的时候啊，他们都推荐我加燃油宝，但是我不清楚燃油宝是干嘛的。那你的汽油滤芯应该是很脏了，我给你拆下来看一下。这个汽油滤芯还是比较好拆的，就2根管子，1颗螺丝。你看，这个就是汽油滤芯。这个汽油滤芯确实很脏，难怪会堵住。那加燃油宝有什么作用？燃油宝有好几种，像我们这里用的就是普铝的，它的主要作用就是清洗发动机里面的积碳，还有清洗油路，也能防止喷油嘴被堵住。清洗后还可以降低油耗、降低尾气排放、提升动力，还可以延长发动机使用寿命呢。像这种装在外面的汽油滤芯，一般4、5万公里就需要更换一次。装在油箱内部的，基本上很少有人更换。发动机里面的积碳也能清洗吗？对，车子抖动、加速无力、尾气超标、故障灯莫名其妙的亮，都可以用燃油宝来净化油路解决。我给你看一下你的发动机积碳多不多，把内窥镜塞进去就可以看到了。你看这些黑色的都是积碳，这些都是发动机内部的燃烧室的。这个积碳这么厚，要加几瓶才能清洗掉？这个你要记住了，一般2万公里以内的车积碳是很轻的，一般加3瓶就够了。5万公里路加6瓶左右，8万公里路加10瓶左右，1瓶兑1箱油。那这个清洗起来很慢吗？像我这个车清洗完岂不是要好几个月？这个就得慢慢的清洗，如果清洗效果太强了的话，积碳就会大块大块的掉落，这样很容易把3元催化堵住。好的，我懂了。那你帮我把汽油滤芯换1个，喷油嘴换2个。喷油嘴不用换，可以清洗的。粉丝们有需要这款燃油宝的，可以在我视频下方购买。如果记不住我刚刚说的那些没关系，可以看这个上面的说明。
先把新的汽油滤芯装上去，这2个滤芯是一样的，它上面有一个箭头，这个箭头是往喷油嘴方向的。现在把新的汽油滤芯装上去。现在清洗1缸和3缸的喷油嘴，红色夹正极，黑色夹负极。这个喷油嘴有点严重，需要多清洗一下。喷出来像这种雾化就可以了。然后把喷油嘴的外面清洗一下。现在可以装上去了。今天给大家推荐的这款燃油宝，建议定期使用。如果不清洗积碳的话，积碳就会越开越多，积碳多了会导致活塞环卡死，最后发动机只能大修了。这个东西装好就可以发动了。好了，现在发动机也不抖了。那燃油宝可以加吗？我现在加进去。还有大半箱油，可以的，加进去吧。希望能把我发动机里面的积碳清洗掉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兰，这是一辆事故车，它没修之前是这个样子的。为了拉这个大梁，还专门买了一个大梁校正仪。现在带你们看一下这个大梁我拉的怎么样。防撞梁、元宝梁我都已经装上去了，这些位置都是刚刚好的，但是这里有一颗螺丝坏了，这个需要用电焊加固一下。上次二氧化碳没有了，我又重新充了一瓶。这是焊接好的样子，然后把它打磨光滑。二舅，你怎么来了？这是我刚买的二手车，你过来给我看看，看一下这地方要修一下，这个换一块太旧了，后面这一块也换一下子，洗也洗不干净。二舅，你是不是钱多了？这些东西根本就不用换，可以翻新的。这也能翻新吗？用什么翻新啊？就是这个塑料件镀金修复液。那你赶紧给我试试，我看看能翻新成什么样。把修复液倒在擦板上，然后往黑色的塑料上面涂抹均匀。你看，这样效果就出来了，而且它还有防水的效果，不沾水。你用纸巾擦一下。耶，还确实擦不掉啊，确实擦不掉啊。这个产品我已经放在视频下方了，你们有需要的就去购买吧。这款塑料镀金修复液也是我们自己修理厂一直在用的，使用后不怕太阳的暴晒，不怕雨水的酸性腐蚀导致二次老化发白。正常使用1次可以养护1年，如果是 SUV 的车建议配2瓶。像反光镜、轮胎、雨刮机雨板等等，只要是塑料件都可以用。行吧，拿来我自己擦吧。这个车都已经焊好了，现在把元宝梁和防撞梁拆掉，打钣金胶。这次的钣金胶是白色的，还需要用手抹一下，把缝隙里面都填满。等它干了之后，就喷底盘装甲。现在开始喷底盘装甲。这个颜色好像有点不一样啊。这个颜色确实和原车的有点不一样，但是没关系，我已经准备了原车漆，等底盘装甲干了之后就可以喷原车漆了。这个要加一点湿式剂。再加一点固化剂，搅拌一下。这个油漆是我找专业的人调的，花了几十块钱，整车的油漆都已经调好了。由于不能移动，所以就不能开去烤漆房喷了。怎么样？喷完之后的效果还可以吧？